别人的男朋友陪女朋友逛街，而我的男朋友挑好了是吧？啊，都是男朋友给挑的，真好。尺码可以吗？他穿什么码的呀？就这个码。XS 的是吧？好的。今天出门穿这套衣服啊。好。就这个小裙子。带这个发箍。会放这里了啊。我出门等你啊。OK。什么才叫漂亮？要多有趣才算有趣。你就来这一趟，我要你热烈而又自在的活着。